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看反色是什么？小铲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超级飞侠奶酪棒。猜猜咖色是什么？红色骰子糖。小公主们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猜猜红色是什么？电话手机。来电话了，我要接个电话。喂，佩奇。姐姐在吃糖果呢，我马上就回去。好的，拜拜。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。是一个冰糖葫芦软糖。把这个果酱放上去。这个是跳跳糖，给它撒上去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双色奶酪棒。奥特曼巧克力。